中国女篮对阵澳大利亚女篮第四节最后三分钟，中国女篮66-53领先13分，双方进入最后三分钟决战时刻。希尔突破篮下助攻队友拿下两分，澳大利亚将分差缩小到11分，双方比赛又重新充满悬念，中国队立刻叫出暂停，重新布置比赛战术。第四节的得分效率是有点低，单节是被打了一个10-6，我觉得还是体能下滑了，出来了，包括一些外线投射和突到篮下，但是最后终结都没有上进，所以还是非常可惜的。但是大家也不要就是看可能某一个球员第四节单节打得没有那么出色，就是觉得他好像最近没有进步还是怎么样。其实暂停回来，中国队由潘真琪强杀篮下造杀伤，获得罚篮机会，选择突到篮下去造杀伤。关键时刻还是潘真琪啊，老队员的作用。潘真琪两罚一中，中国队领先12分。随后澳大利亚这边再次利用强突篮下打成2+1，不断缩小比分。这球阿特维尔两分打中，还造成了犯规。阿特维尔加罚不中，澳大利亚球员争抢篮板时犯规，张如获得罚篮机会。张如两罚一中，中国队继续领先11分。澳大利亚继续依靠冲击内线获得罚篮机会，以持球去攻，造成了杀伤。澳大利亚将分差缩小到10分，比赛仍充满悬念。中国队前场传球出现失误，澳大利亚抢断后随后打出快速反击，将分差缩小到8分。回过来，澳大利亚女篮打了一个转换，中国队再次叫出暂停，郑指导对这次丢失关键球权非常不满意。暂停回来，中国队再次丢掉球权，澳大利亚利用中国队的失误再次打出转换进攻，再次打成1记3分，澳大利亚将分差缩小到5分。走过来，这边三分又中。最后时刻，中国队顶住压力，没能再让澳大利亚完成得分，维持5分的领先优势到中场结束，最终中国队以70-65有惊无险地战胜澳大利亚。数据方面，唐钰得到16分7个篮板，李源11分4板6助攻，潘真琪11分4篮板，杨舒予10分2个助攻。